用1000斤玉米看能钓多少鱼。我们昨天和前天呀，大概煮了得有20锅，这一锅平均下来能煮个20-30斤，也就是有200-300斤玉米已经打进去了。但是目前呢还没有收获，可能还是我们打少了。早上一醒来，第一件事还是一样，先把玉米煮上，先煮着。走，我们去钓位。都说风前雨后好钓鱼，昨晚一夜的狂风暴雨，帐篷都给我们刮飞了。现在趁着早晨雨小了，我们赶快下一杆。昨天我看到我这窝子里有20-30斤的大鲤鱼在跳，所以呢，我先挂2个玉米试试口，抛出我们今天希望的第一杆。走你！早晨钓鱼一定要安静，扔进去之后啊，我们就安静的守它。我操，黑漂！扔进去第一下就有口，打早了，打早了，打早了！我操，扔进去1分钟不到。刚才你知道吗？顶，然后就这么高的木，呼呼呼呼呼，黑下去。刚才点太扔了，应该扔鱼嘴边了。你扔多少米啊？40-50米啊。有你这么钓鱼的吗？我在这打手竿，你在那玩路亚。再说你扔的也不够远呢，你拿个炉，我给你扔。我跟你讲，我玩路亚最开始玩的就是水滴墩，老厉害了。你这扔太近了都钓不着鱼。我给你看看什么叫打路亚。你这打路亚？不好意思啊。这说明什么问题你知道吗？离我窝子远一点，你在这守大鱼，你在这打路亚，我能钓到鱼吗？实在是没鱼了，拿老六寻寻开心，找找乐子。刚开始下竿的时候，第一竿和第二竿，1分钟之内就2个大黑漂，没打到。太长时间没有看到鱼口了，有点着急激动了。按道理啊，应该说黑了漂1、2、3再一打，结果太激动了。现在呢也没口了，我准备打一个精准打窝。我发现一个问题，这个鱼啊一直在我窝子前边跳。哎，我把我的窝啊稍微的打远一点，毕竟我们是这个重签到底嘛，脱钓，所以呢应该钩子也在我漂的前方，所以啊我稍微打远点试试。小船走，在这个大的自然水域啊，有一个船还是方便多了。你看这样的话，我可以很精准的打到我的漂前方。OK， 走你！这次我们是荤素搭配，螺还有玉米都有。小船说它已经承重不了太多了，游不动了。OK， 现在是第2船，再来一船，倒满。那要给我玩上？你玩不了一点儿。再给我玩一下。不行，你不会。玩一下会耶？不会，你那手是开飞机的，你整不了船。漂亮，剩下的半桶啊，还是老样子。他又干事去了，拿打窝勺给它分布性的打进去，这样呢，让鱼从窝的周边吃，一直吃到我们刚才那个精准位置。收伞，我太难了。走你！走，嘿，走，嘿。目前我们的状态是每天持续在喂鱼，有的时候啊半夜睡醒了也下来喂2勺，目的就是等100斤的巨物进窝。这次来的目的很单纯，就是要搞一条巨物。嘿，够了。嘿，够用。今天咱们就这样了。现在呀，天色马上要晚下来了，打了个窝，到天黑的时候我们再收收看。但是晚上呢，拍摄是有困难的，因为这个地方是禁灯的，而且呢，打了灯，鱼也不敢进窝。如果中了鱼，我再给大家看；如果没中鱼，我们明天早上再见。哦，就我俩说这会话。没事，这口也打不了。幸亏我没在，我在就打了，一打这鱼又没了。像云端，
山那边，海里面，真实的我应该走向那边。鱼不吃人得吃了。今天是第4天了，狂风暴雨过后，天气逐渐降温，还是没口。我们先去吃饭，晚上再来守一守。飘哪儿去了？哎呀，没有，上去吃个饭，换个衣服，回来飘不见了。天哪，我这4天了，终于见到一口，我一打还没有，估计鱼已经进窝了。今天晚上守个夜口。第5天了，老六啊，今天咱换个战略。今天你守这个玉米锅，我去守那个螺丝锅，这样行不？我不会钓鱼啊。啊，你守着就行，你看好漂，黑漂了你喊我，这样几率大一点嘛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先给他，别动，别动，我去，你拿麦克风，拿手机，我去，松。哇，到头了。只能硬拔了，8米1的大浮漂，这是玉米窝。哇，这么拔哪行啊？你干嘛呢你啊？啊，你怎么不好好守着你的杆儿？只要能让我拿到杆子，起，漂亮！啊，跑不掉了。这个玉米窝，我们用的线是6+4的。线比较细，总之杆子立起来了，只能听天由命了。6号的主线，4号的子线，单钩，富源百川的521，来到丹江口5天了。哇塞，第一条渔获，这5天中啊，从白天到黑夜，从黑夜到白天，就这么一直熬，终于见到了一口，希望的曙光来了。啊，渔户没有拿。还有那个空鱼器，带蹬子上空鱼器，你就这样当石手绳啊？啊，拿着主线当石手绳，我操，有发力，哇啊！别再窜了，这一条鱼要小心翼翼，真的是太不容易了。500、600斤窝料已经打进去了，现在我们要等援军了，因为8米1的杆子。拖出去20米的线，一个人真的是搞不定，只能喊托尼过来帮忙，帮个忙。你看这老六拿啥当石手绳？幸亏有这东西，他拿主线当石手绳，把钩挂上了，杆子嗖一下就出去了，哇，还发力呢。稳住啊，就慢慢的，因为4号的子线，这可不是闹着玩的，到坎上还容易挂一些。起来。这么大！哇，快蹬鞋跑！野生大鲤鱼！我操，这么大！我去！哇塞，这么大的鲤鱼，丹江口的第1条，牛不牛？哇！啊，我这锅子没有白打，过瘾。这是我人生中钓到最大的一条大鲤鱼，这虽然不是我们的目标鱼，但是也非常的兴奋。22斤，这么大的鲤鱼，它得长多少年呢？你这是经历了多少才长这么大？碰到我，它是幸运的哈。你看它肚子这么大。希望所有的兄弟们啊，如果大家不是为了渔获，只是为了这个钓鱼中鱼的快感的话，我们到这个季节，包括任何时候钓到这么大的鱼，希望大家能够放流。你看它长得多漂亮，我们一个铃都没有伤它。希望大家好运连连。走了，它连头都没回，它就走了。这也是我们截止到今天第5天第1尾渔获，真的是非常幸运，能够在丹江口碰到这么大的鲤鱼，也让我见识到了丹江口里边的鱼
真的是又大又肥，而且这里边的鱼力气也是特别的猛，非常过瘾。接下来我们会继续争取收到我们100斤的巨物。